春天也需要仪式感，今天来吃掉一整个春天。第一道菜，感受春天的鲜嫩。腌笃鲜的灵魂是新鲜的食材，神仙鹅的神奇水鲜能力留住春笋的鲜嫩和水润。冷冻区的肉在抵制循环丰富保鲜的帮助下，守住了原汁原味，久存如新。煮开后就可以捞出，去除多余的异味和盐分。淋入一圈料酒，激发出香气。盖盖焖上1个小时，给你们看看我是怎么留存住一整个春天的，全靠卡萨蒂致敬冰箱。594毫米专业超薄零嵌设计，完美嵌入600毫米深的橱柜，飞进去严丝合缝，底部前置散热，让它嵌入橱柜后依然正常运行。搭配嵌装专业铰链，拿取物品更加方便。精装面板就像把壮士搬进了厨房，仿佛家中有了一件艺术品。春天的清新就用薄荷排骨来展现。要吸干水分，这样排骨才会更加的入味。再次把油温升到180度。外酥里嫩的排骨搭配上清新的薄荷，超级清爽。第3道，我们来感受春天的明艳。配方都在屏幕上，用红丝溶液把面团调成粉色。注意我的手法，把面团捏成樱花的模样。白芝麻点缀花蕊，没看成樱花，那就吃掉它。最后一道，冬去春来，拥抱春日温暖。糯米和大米的比例是1比1，只需要生抽和盐简单调味。腌笃鲜也差不多啦，加入莴笋，再焖5分钟。米饭吸出了腊肉的油脂和春笋的汁水，吃起来温润清爽不腻。我收集了春天的鲜嫩、清新、明艳和温暖，这样的春日宴你们喜欢吗？快，就给你爱的人吃吧。